Tandra Shokcher Tungun Zichtinana, Dix Lommer Jirpa Consu, Tandra Tonbi, Chuji, Chanbi, Sambarando Batam Chidundras, Ariel Haikadan, Lodon, Genercade, Children Tadam, Kanamta, Druakanji, Janam Chesumper. Tamchidirkad daqi chirtano to Qualdana Savi Lamaran Bochi Daqi Shoropa Mirdan Juni Quatin Chimbo Arguni Gizonti Casson Tudian Salda Solo Canonza Dorsim Garave Keres Pamakara Jimbanya Kerna Sozerna Tirtona Jatsaso Quarter Lamanam la Solvandi Zanlam Zibi Jantun Chornitan, Tujian Tonian Bintangava, not to the Tambara Vibi Terjuchan, Condi Chukur Tobel Honchin Ba, Temde Uzirajavla, Solvandi, Hipshak and Chinandola, Gypsy, Temde Wadzirion, Chilturanzo, Watson Honchin and Amkin and Jirapa. Jimidala Bijavla Solvan, Parbanjitana one sugar to Jin Triller, Drova Tarana to the beat, the Fonancho, and Jirton and Honchin and Algerba. Jimmy Jalvi, Niagara Solvan, Chester Jalvi, Chibo Javala, not a tribune, Sugar water, so I'm pumped with Dungala to Lung. Jimmy the Chudia, one Borosolvandi, Tomava give the Sonia Button, Mountain Man, one Sumondon to the bar, Savlama, dear Chuji, Tambini Misavla Solvandi, Sam Sotil Kurungon Jerembemala, Kanamza Churkiston Bal Honchineba, Garden to the Zobalim Dilisel. Virmidinga one Borosolvandi, Tonjir Gombishan Levasem Lapo, Semideriton, Jin Biron, Gelaton, Gombi, Trotsedani Pata. Had to the team of Sotaba, Domizela, Monbera Sanchevich, Catambi, Johnson of Sanchepa, Salam, Javla Solvandi. Casson to Gipshenji, Lavdo Solo, Tonjir Gombar Tokbare Shenjilo, Rixalon Kijan Kamasalapi, Chuzo Domitum Tanya Baton. Kanza Churki, Morosi, Jim Chotan Barnay, Gizonja, New Dit and Jalsa Quartadani, Choman Sosoran, Kalashurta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zadam, the woman Chuji, Potana, Tilsum Sanji, Kanjing, Onit, Ransom Churkin on some Tom's the Pa, Savlaman La Solvan, Shestarazon, Il Night Baton, not Transan Bissim, the Trolbaton, where the Watsal, Rongoki Bar, Tilsum Dirsanam G2G. Chinji Ranjit Tolvara Shenji Namkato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a Yontak Brazil Bisanji, Ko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Shansimbo Combo, Kissin Daniela Tobrepsia. The Tobrepsia is the Zobasim Bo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mi Jalon, Zimjin Dernit, German Chabrepsi Bala. Laton ton zonton jugton ton sumio balé titon pour la tête de son en y bar zonton chebag capdi ni ba zonton cheba tenien la zuba chimbol honchin nientik tomotion ngondornam somme de la matam bizial din cherta vjen de jitur de chavandela sumio que tombo shi ngon tomoshi ngondo tamanang ngondo nyamne ngi chalgni lam poit to sumio bali Ti tombo tomoshi ngondo to ngondo sonen dana tereng kasna toman nang ngondo shabak kamnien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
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皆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妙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皆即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共同外前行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我的大多那个你把他们能够按照来，咱他们之间买多家生着哇，他把全部像这么做的先几把。قال كنا دكتور جوا دور جيسان قومدين تنكن تصوص بمانجل دبج تكسر تقصد با كسيلي تصوص طبي كي رانجل لبساوي تابجين ترسن بابلا من الجرتون تريون ننجا تاتي تامبو لم تمشي تيرمير دو جابسن جوا كتشت جامدو جابسن جوا تشتلا جامدو كبيرة تان جابسن جو سرتا باين تان لابسا تان بابشي بايو بالي تيتامبو جامدو كبيرة جامدو كبيرة تلا شو تمشي رجوية جامدو تان جامدو رجوية تابا تابا تلا تندو يشيك تابا تان شرم دوب بتابا سيد تابا نامبا جيتندو زمدينا صنعك تكون تصونين نتا ترنك كابسنا جامدوك يوا شبا كابت جامدوك يوا شبا تنين لا تيوي چونك لامك جابسن رو سرطاننا تيوي چونك لامك جابسن رو سرطاننا تيوي چمبوك لامك جابسن رو سرط شبا يوبالي تيوي چمبوك لامك جابسن رو سرط شبا كابديس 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导之基师归引导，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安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神阳自量之供曼扎罗，对然断除四魔之故萨里积累自量，自相续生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诸圣道之基师归依引导。此归依引导又分为归依的分类、归依的方式、归依的功德和归依的学处分四。而首先所选的是归依的分类，皈依的分类总的来说，总之就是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的，就是皈依；能开启皈依之门的，必须依赖于信心。而信心又分为净信、愚信、诚信和不退转的信心四种信。之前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皈依之分类：小师道皈依的方式，那么中师道皈依的方式和大师道皈依的方式。那么前两种宣讲，今天所选的也就是大师道皈依的方式。哦，也对。 단디 지 친구 그就是如此啦다 디지 차버당 일지 디 삼비 차버다 디지 차버다 일지 차버스 다 때라는 지위치 총전 치선부터 선바다 일단 디 섬라 차버다 섬的윤리스 那么皈依的区别呢，就是意乐、时间和对境。那么这三种呢，在小师道、中师道和大师道，那么这三种都是有区别的。哦呀，对，他第就从人七圣节，三八当、地当、一的生部的、前边的五生沟是个。 因此，之过呢，就是小师道、中师道和大师道的这个仪乐、时间和对境，大众都要认识。对，大德到考证功的就全部个前边生等节讲着的功德，大上年呢，大地就全部啦，但是那个。 特别全部特征多当多吉特别number 2个讲着的有把里考证功德他你的上年呢他别人给告诉呢
chaprak samta damba ke terta undorna chiu chimbu ke segunria chiu chimbu ke lam ke ta chapsun rosa ke yil sanji ji re kumchuk sam tela viva yonre di viva de shaba ke kaptese 大师道就是居中3种特色的特点的这个皈依已宣讲完毕，而大师道呢又分为这个皈依，就是居中3种特点的皈依呢，又分为显宗和金刚乘，而就是大师道就是主要就是对这个所皈依对境的这个就是所三宝的区别，接着就是会宣讲。哦呀，对的，他对了，Tereng kuyang chuchunda jala somi semar nam tokta shurur ke yil chag dan mon sim tertaw ke onana chisa ke yir chawanta morton de kanet lord de rang ke kalon la tagni 那么今天的文法同样的自己的分别呢不被外的贪嗔痴所缚，而就反观之相续，去观察自己的动机是非常重要的。哦呀，对。第当南巴跟的日这个群的里，日这个三班的所起，年这个群的里，年这个三班的所起，上去的，他去。特别其中更严呐，但的做的心的那个叫那人呢，这心的个更好的自己的怎么个搞起？时时刻刻就是文法的方式比文的法重要，那么文法的这个方法比文的法更加重要。因此之故，因为一切。 大小乘都取决于这个心，时时刻刻去这个观察，就是这个动机是非常重要的。哦，也对。他跟我啦，给予跟我的没给我个跟我当，罗马等级跟我当，给予跟我那把什么样？人个心的看那的落的，地当那把跟的人个心来打击的，他得个钱的意思。 因此之故呢，就是说动机呢分为不善、无记的和善的动机。因此之故，时时反观之相续，去观察自己的东西是非常重要的。哦呀，的前南把他们去，当然，除了去人那用于搞事，人个跟拢来打头一打，人个心来打头一打，跟拢跟打头一打。当他讲地呢的。 说呢，有搞事，人个跟我那打头一打，但他去我懂做这样的个呢，跟我那打头一打，打头一样个他买个老毛但是个钱袋没可能是当然不用是，老毛但是个钱袋没可能是得袋一样个，老毛但是个钱袋没可能是得的。 去修2个，都等你是没人子。那么，比如说今天早晨从家里出来到金堂来听法知识，有没有观察自己的动机？同样是当走到这个金堂的时候，坐下来的时候，有没有观察自己的动机？当闻法的时候，有没有观察自己的动机？那么是不是随意的，就是在无记当中没有任何观察？同样的，就是走出来也是这样无记的，没有任何就是动机的。同样坐在这里的时候，仍然是随意的，就是无记的，没有动机的。同样在听法知识也是就是随意的，没有动机的，是不是这样？没有观察，或者是观察了呢？那么如果这样做的话，是不允许的。哦呀，人个跟我啦，他马得个这样子人呐，跟我的当年最马得个这样子人呐，别人给我这个去的，去就那里当那，这得个就那，去就那里的得个就。 대랑 추운데
zoba chimbo joonere tanana zoka chimbo ku chunse joon mari rar tarna samzula shajik chude on zok ching chun timtu tarna samza har shajite on chus yen samz rang samba chus masona karzo chus jonuma rang konzo simde zoba chimbo chus masona karzo chus jon maris 因此，如果你没有观察动机，没有对峙这个动机的话，那么今天所做的是善念还是罪障呢？那么今天听闻的是大圆满法，是形象呢？光是说这样去听闻法，如果没有转变自己的动机的话，那么只是一种形象，能转变就是能成为大圆满法吗？是无法成为的。哦呀，地道南北跟的，他跟我的自己的感情是南的南in那些问题的呢。我这个日天我个开会是个呢，东起那南么起，西起那古么起是会是有的。这个节目是东个的东起的那玩起，rather的送的那这哪几差几这没是这件的，个呢。西起那古么起，西个的他说哦，都西的，都因是就是马头这个，只国际有那马的，个呢。他们是去南北个。 Jorka manjuga, kona. Zazu si nyanda da jurwa lagna si toptan. Lagna si tab sartani zonte. Te nyamnyon sutana koaz mulonji maksatan koji men chigayon mars. 因此，这个时时刻刻在提醒和教诫大众，就是它的重要性。 但是有些就根本没有听，比如说藏地有一种言语，就是打的次数太多不会嫌痛，那么讲的次数太多，他就无法领悟的。那么就是打的次数太多以后就麻木了，就不显得痛了。那么讲的次数太多就知道，他就无法领悟的。那么跟此一样的，就是说，如果没有去听了，光是听了没有去实践的话，那时候你就是无法领悟的。如果你去实践的话，你会悼念，你会领悟的，能做到这样的。 Oh ya ter, tindi kene kanho tala loma tindi mergiwa ga kanho kainzina, ta jikting ga chin de ton de nirwa, ta jikyub ji kanho ta lagmun ji kanho namba ni amyak ya kena, ter tao ke kanho ti samba se gunre samba timzke 跟年后在这去drip 年吃 gum drip 些个个的 make， 然后个的心来对的呢，人个心来吃什么个清白个呢嘛的，蒙的个呢嘛的，我自己个呢嘛的，自己个呢嘛，人个心来人个吃什么个大家在呢的。 因此，之故，那么首先就是不善的动机。不善的动机就是为了此生的，就是说善愿会久违的这种动机，也就是这种娱乐、听闻法、修持法和思维或者修如何观想，此动机做的话，那么此就属于是不善的动力。那么这个叫反观之相续，这个反观之相续不需要就是编织或者受记或者打卦，这个不需要的，自己反观之相续自然就能明了。哦，也对。 这罗马单机跟红，大致得到个积极机跟红，但冷门机跟红个呢切的东当尼个那买吧，我的给跟红大把当民众当上去个什么个呢的这个麻子吧，他给当那这个你个呢的रेसे जाओ मायोपा रां मिजा चीते बस्ता जिंदगी ता तो सो लोमा तंजे कहो तो सो वंत तीता नंबर कंत ता खोरनिन चेन रेसे 那么接着就是说无记的动机，无记的动机既非是不善的动机，也就是不是就是说善缘或者就位的动机，同样的也不是这个善的动机，是信心、出离心和菩提心所摄受的，既非善亦非恶的这样一种无记的动机，时时刻刻也就被无记的动机所，比如说狗随人般的。那么这个呢，会时时刻刻都会被这个无记的动机所缚的，应该时时去观察之相续的。 哦，也他，刚好这个说的个这个，他们就没给他呢，
다 nga chinna bala chushan no ngari na nga chinna bala chushan no ngain diga ngi ngar ko na studi ko na ta parchivat ngi chu shenanda chu nyananda chu gomna drumnanda parchivat ngi mrgi va katima kahno ko want khorjit tuzuzu zona chet mrgiva kalmot te chet tirta kalmot chuda de chuz nyan chet gom tuzuzu mek loma tanji parchiva chud chet nyan chet gom shitz kamboda ko nganda zina parchiva loma tanji kalmot want jo give kalmot season jiz ta nyonyos nyonyosre give kalno ke chise jin ngar dazina nyonyosre ti tang mrgiwa kalno ke chet mrgiwa kalno ke goni chunyan che gom chenete tiwe menlalas ta loma tanji kalno ke goni ta parchiwa to nete rang tu sam gom drib li ngak yisam rgiwa kan drib na tamchi kambot loma tanji kalno tag tag mar to je ngamek chenambati tusum gumdub lingayosum gidub different chipsina tasan give kalno ke zanchita margiva kalno zanchita loma tanji kalno ke want khurchigti namba tamchi ke tuda chognaris 那么这个观察动机是非常关要的。比如说，我是为大众宣讲法的，那么我呢，比如说会听法或者讲法或者施法修法的时候，那么就说替意为不善的动机所缚的，那么自然就是少数的。那么就是大部分呢，就是说闻，就是讲或者听或者施的法。那么这种法的时候，大部分都在无记的当中。那么善的呢是少数的，也就是说，那么。善的是少数的，而大部分就是说是无记的，而就是说特意为不善的呢，那么自然就是说也是少数的。那么我就是这样的，也就是说，比如说温思修或者是生于意所做的力就是这样的。那么你们是怎么样的呢？你们的生于意或者温思修或者是听法或者是修法的时候，那么是不善的多，或者是无记的多，或者是善的多呢？是怎么样的呢？要反观之相续的。哦呀，对呢。nganda na tu sum gum drib linga yasum ge ge du kanshen na par chiwa ta nganda na loma tanji kan ho tak tak tri chenna ba ngar ki ti di par chiwa ta loma tan kan ho zo par chiwa ta wa de khor jo na chi ge 那么我自己呢，就是说讲法或者闻法修法之事，大部分都是被无记的动机所缚的。那么我认为你们大众大部分都是也是同样的被无记的动机所缚的。哦呀，这么着而已哦。他这个没给我跟我这个don chet don don yen这个halam的哪了？人呢这个这 chet mergiva kan nen ho da chu nyan chet gom du se kon ta chari chari da min da sam gun du gis 那么就是不善的动机，特意为不善的动机所缚的。那么在座的当中有少一部分一两个，除此之外应该说没有的。哦呀，对的人呢，回那别人个搞生的那去学觉得，你听那把个做把进步个去是热。 我听出来呢，他这个也请这地拉马人不去个单赛的呢，这个刚来南昌我来呢，这个也请这的这个成年的是有那里，我听那个这也请安读的做话进步十年啊，这的个他即使的那个可成年的投资没有，即使的个。 这个安的也请个他妈人的拉马去个他妈的，你这个做话进步top牛的这，做话进步娘是领牛的这，成年的阿么头什么，这到切的年这个跟年后的热呢，公人呢，听出了你确实是那，他也请那说的确实是，做话进步是娘是领开的，罗了起来是得等比。
그 롤 차례 됐던데 그 지스니 다시 말아 지지롱 슛 관줄 몽조는 때 니파리 론르섬 tertaw ko samba kan ho yonna chari yojiri kogune chari yojiri o timchuluna ku yachina son dada lama laftin chuzi zuwa chimbu chuzi jina ku janz ko no kola to jayonri ande yachina son re jandan mari lama jandan mari chu jandan mari nyamling jandan mari tand somma jandan mari sama ke ranlan topatan kikur tsukur yidada ngoto si amjo tertaw ko sambukan chu dada chit tertaw ko nan san nyandrak nyen tot nyandrak tertaw jiktin ko samba kanne hon ta chari yo yok jawne na yo jizri te tamchi te samba tertaw ko kanne no dada trina sind nyen to nyandrak atom masana marto di zogachen bu sirsilisi zonju dorjin chang kombo tomnerida te tanni ton mar chikerizer chu kalno ke te ton dagni sonre sen de dubno ko samba kalno ke ton oni sonre ne te ton marine te kat te ta ko samba kalno yonna ndirta go shad cherande de gobda stat logso se kunra terta trad cherande zagzu yu shong chitubze那么，比如说，就是有些人到这里来听闻法，那么听的是大圆满法，而这个听闻法的场所是喇嘛仁波切的圣地，而且这现在的雅经在世界上也有名气的，因此，如果在这里听闻法依止喇嘛仁波切或者是修的话，我认为以后就说哦，他是在雅经的弟子，有能得到名誉的，有这种在汉书弟子当中还是有少数的。同样的，有些人到这里来以后就是依止上师。或者听闻大圆满法说实修，那么这样哦，他在雅经实修过，他在雅经依这个上师跟其他是不一样的，那么就是回去以后能得到很多力量受用。也有这种动机的，也是有的。同样的，很多人就说哦，他去雅经过，那么雅经的上师也不一样，法也不一样，那么哦，他弟子也不一样，那也实修过，那么这样以后别人得到别人的恭敬的这种弟子还是有的。如果真的是为了此生的这个迷闻力量的话，那么听的动机就是此生的迷闻力量，也许你能得到的，但是你所实修的这个大圆满法一生一世的金刚持的果位，你是无法得到的。那么这个是要断除的。如果游戏弟子汉族弟子是有这种动机的，因此这个现今在教界知识就应该断除，如都般的这种动机应该断除的。哦呀，对，我这他对你个呢，跟当跟这个人吧，他们这的啦，提到南巴跟的，他当然也去选的人那么呢，上那个人他们这边选那个去做的不讲的，对你个年纪没个马上是个。년지 메이크 샤건데 그거는 년지 메이크 샤건데 우차요 치츠고 만던데 년지 메이크 샤거데티코는 마리크네 텐디 테란소 치나발라 트리지네레네 더 티다나바 근데 건호도 주지데 가르치스 因此，只顾时时刻刻动机和行为如理如法趋势是非常关要的。因为以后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这个本来是天天都要讲解，但是以后因为时间的关系无法讲解，因此只顾时时刻刻动机和行为都要如理去取舍的。哦也对，他那别人个搞是是不是工作生活的啦，越南是那的，这个呢，工作生活是的，假如说啥个一干的是呢，工作生活的。工作什干的是呢？上级的、区的，而跟动什干的是。那么对于皈依的对境三宝，以三宝加以分析的话，那么皈依的对境三宝是什么呢？就是佛法僧，就称之为三宝。哦对，他上级性的工作什不能上级去的跟动什么？他第那个上级性的上级啦，上级就我的亲子的。상지 라 위와 침yak 상지 라 연든 침연을 그거는 다 뜻다고 ngô tang 위와 심지 연을이네
다트 마라 집그 년다데 대 산지 생든 오 침세 산지 생도 저 위와 침세 산지 그 연단 침세 또 제가 샷톤으리네 더마라 름지 년나 대오체가는 저 잠주도 있나 용도 바스 히너리스 那么就是对应的对境就是三宝佛法僧。那么就是说，比如说佛宝，那么佛宝的本体是什么？分类有什么分类？它的功德有什么？那么此等就是每一宝都有本体、分类和功德，详细会讲解。如果此等详细听闻而详细明了的话，那么自然这个皈依就能成为一个清净的皈依了。哦，也对。동보리 다 동보 산지지 오세 산지지 오는 셴동 타르신 바산지지 오인리스 首先就是说佛宝的本体，本体就是断证究竟，就是佛陀的佛宝的这个本体的。对，셴동 타르신 바텔라 산지지 오싱도就这么的意思。也就是说，断证究竟圆满的，就是佛宝的这个本体。也对，他宣话当督办塔申，只得的是哪些塔申把生都就对，塔只得的是哪些，年人qui quand que d'armit tout de，去就d'armit ربنا زنبا جنيه，上下里，去就ربنا زنبا جنيه。上下连年那个年上，去这当我是就这把麻烦的，上去上回啥当不同了，去年就定吧，多把当，跟到就这把几切的上呢，刚才那个别人娘不的上呢，第几头的牛毛把线拿上，人比爬了的身，第呢啥你把呢，人人的啥呢啥人把呢，上下。山东，的山下，山东，东下，第东巴的，第东巴的里，记得东街当我用的右边，用这个绿色从去这啥当我呢？记得你们呢？啥等把投资？ nyondu lakma mali pa song taba samne hijab tar tamchid frene sach jinjin tamala waqsig jibba tamognin bogdor jitawa yiki lakma mali pa chumne yiki lakma mali pa ngondu shene shanshayan mit stokshayan tele stidan donte mit wo yonte mebena 山东塔什比山鸡当山鸡我生的就山东塔什生的就这么子的事。那么佛陀的这个断证是如何达到究竟的呢？那么声闻缘觉证闻了人无我，灭除除大的法我之而断除了所断的业和烦恼障的，而并没有断除所知障和习气障的。作为菩萨呢，一地见道证悟法心地，顿然断除边际的障碍。 在500大劫中入定以后，在其后得断出吝啬烦恼，究竟不是度。随后从2地开始，依次跨地，断出所断，证悟所证。他们的证悟与小乘相比，更有所提高和进展的，因此直接断出了烦恼障的。而所知障呢，是从1地开始间接的减少的，到获得7地时，无欲断除生育的烦恼障。 从3清净地开始断除一切除系的所知障的，到那10地相续末际，以金刚预定的智慧将维系的习气障尽摧无余的，从而无欲现前神域的智慧，从此再没有所断的证悟方面，再无所提高、无所进展的，因此断证究竟的佛陀的本体就如是而认定。哦，也对，他第2呢？是东塔申上几我生都觉得对么子的事个。如是就称之为是说断证究竟，也就是佛陀的本体就是如是的。我也对，他会呢年头当然后这个刚子，但是呢大人
drap chumba dazi inna se gunurin nyarang drap chumba dazi inna taron friend ton tarsin yon maris drap chumba da friend ton tarsin yon maris 那么，比如说声闻缘觉或者是阿罗汉的话，那么他的这个断证还没有达到究竟的。 Oh ya ter chindu de zinana nyara drap chumba ke ta konzak dagte meperte onate stoyonir retanana taron chuj dagmek chan onate chuj dagmet onate stoyon maris 那么为什么没有达到究竟呢？因为声闻缘觉只是证悟了人无我，而微细的法无我，他还没有证悟的。 我也得，大定的可能呢，上现在人呢，伢那这准备个，上现人呢，理当牛毛把你干的，上有的说，理当牛毛把你干的，上有的说，理当牛毛把你干的，上现上有的单呢。 Shif Jabata, Waxak Jabata, Taron, Niara Japchumbaka, Shantuyo Marte Indicona, Tata, Niara Japchumbaka, Combo Tobjanzina, Shantum Tarsimba Resina, Tarsimba Maris. 那么接着就是所断呢，所断就声闻缘觉阿罗汉，就是所断出的呢，离和烦恼障是断除了，但是说所知障和习气障是仍然没有断除，因此这个所断呢也没有达到究竟的。哦，也对，他会拿上下大龙。 Tarsimba Mari, Chikirizina, Hipsi Jibata, Wasuk Jiba Mafran, Tanya, Niana Dabchumbak. Stokshan Tarsimba Mari, Taron, Chujidak, Robert and Zambata, Stoyon Ritana, Chavata, Taron, Stoktavion Maris, the Mipi Shenana, Tanya Dabchumbak, Combo Tosa, and Shanston Tarsimba Maris. 那么就是说，声闻缘觉阿罗汉的这个是断真还没有达到究竟，因为就是说他所断出的这个所断呢，就是所知障和习气障没有断尽，因此这个他的这个断没有达到究竟。所证也是没有达到究竟，为什么呢？他只是灭除了初大的法我执，微细的法无执他仍然没有证悟，因此之故声闻缘觉阿罗汉的这个断真都没有达到究竟的。哦，也对，当地。 Shanton Tarsimba, Zubi Sanji, Re, Shanton Tarsionis, Shanton Tarsindusionisina, Querna, Shanchu Sanwa, Satan Bon Ton, Trinity Dimba, Tobatan, Contacti, Juba, Chicherton and the Shantoneris, Calcin and Abgeran, Nyambert Jernis, T. Jitub. Nyumupa Sirna the front that Jimbi part of Shirn. Dini Sag Nibani Rim Jinte Sani Sampart that Nanate Shanshan Huerna Nyumupa on Dutch in the Diosukon Dutchata Jedanta Terta Rimba and the Nyumupa Tamchita. Sani Saran and Ramba the front that Zimbata, Satumta, Zubata, or Tintrulon and something the Hirgi part of Shimbazi, the Sani Sam part that and the part of Shimba and the truth, the Tarsinsi Gunuri, Terta, Sani Sam part that from Sha, from Stokshan, Stokdad. Di Stokbati ta Stoksate on a Tillian and a tire, Chitna, Donjisi Gunana, Tayara, a Tomo Stokjimin, Stoksate on a Taron Tillet and a Wok Yonjimin, dear
我用的越别上个，用这个我是上的。我听出了呢，第个是呢用这我是上的，其实这把当年呢的记得的，你们呢等把都是用这拉玛马里巴上。我听出了大把什么个是，其实查尔他们去的说呢，啥子真他妈了，我说的这把查姆，你不多知道一些拉玛马里巴怎么的，的上下拉玛马里巴上，多下拉玛马里巴多。我听出了呢，一些拉玛马里巴我的是呢。他第一难呢，第上下的那多下的那一些我的就是下面，今东西没办，这到了，第上东塔什么三级就我是那的。而佛陀的断真是究竟的，那么就是究竟的。比如说，作为菩萨的话，从一地见道就证悟法心地者，顿然断除边际的这个障碍，在500大戒中入定以后，其后的。那么在其后的就是断除凝色的烦恼，不是究竟的不是度。随后从2地开始以此跨越的，也就是说以此烦恼的贪嗔痴，就是说减轻。同样的就是说布施、持戒、忍辱，或者说禅定或智慧6度呢，此地就是圆满。如是断除所断，证无所住所无的，那么就是他们的证悟就是有所提高，有所进展，因此直接断除了烦恼障的。而所知障是从1地开始是间接的减少，到7地知识就是无欲断除了生育的这个烦恼障，而这个所知障的就是从3经基地开始断除一切除息的所知障，到10地相续末基。那么此后呢，以金刚预定的智慧将维系的习气障尽摧无余的，从而无余现前生育的智慧，从此以后再没有所断的，所证方面再没有所提高的，没有任何进展的，因此就是说断真究竟圆满的佛陀就是如是的。哦呀，这到了虽懂他什么做不三级教呢？这3级教我心都觉得定是这些。如是就称之为是断真究竟佛陀的本体。哦呀，他但是他还是他这个的，基本上下个单难的那个，他这个像个他这个让他们只能够呢，他上下上路东下东路，我今年对了前边的年让这准备了前边拍摄了帽子的。撒旦南极南极上下上路东下东路帽子，下级要个的呢，他这样这咱们去第等个济南把他们去教呢，这样你们咱们这个等个马不晓得的这个人个他会下个上些个那双他们去来对的呢，天地反正他是把三级我心都觉得。希望的人呢，他这样这咱们这个等个我说同他是把三级生的就我说呢，你们这个读的我说呢，确实那么多就是，是跟地他的他这个忙着呢，下级有啥，听出了这个我说个去把他这把他们去教呢，这都吃门着吧，是个努力他这个是吃门着忙着呢，当地呢搞呢。segundo time da yo que tá tá terang que causa rang que tá causa do sa que il sanji da fran ton tar sim bedan chance ngun zeng gondre ngo chance yin ber da ngo seng gondre hi gondre to sam ke shongo chokosik。那么今天就不做详细的讲解，详细讲解的话，论中的，比如说这个神为缘觉的这个烦恼的断除的方式、方法，或者是地道的证悟的方式，论中有详细讲解。而今天的话，就因时间的关系，有这样认识就可以了。如果详细讲了悟的话，就比如说有些论中可以去翻阅，那么自然就是也可以有智者或成就所程序的，比如说地道是如何去这个认识的，或者断除，那么声闻缘觉的这个就是烦恼障这些断除的方式方法怎么样的有详细，但是今天因时间的关系，这样讲解也这样认识就可以。哦呀，对，但呢，你把这维瓦拉什么是三级个维瓦的三级个维瓦拉定呢个定把一起。在办陈列到寺庙个些。接着就是佛宝的分类，那么分类就分为所依的身体、能依的智慧、所为事业3种。哦呀，对。
同步真的个的啦，能是就业呢，三季我你个的啦，三年跟多吃了你俩三米，碰不俺直接多你。因不到呢，三季我你个性都觉得碰碰啊，直接多你的烂多那意思，他得送了个性。那说首先所选的所谓的身体也分为本心、法心、报身、化身四类。有关佛陀本心身，就是旧派和新派所持的观点。那么旧派认为是远离五蕴的空性，就是他这种空性的空分是一种断空，因此他们承认佛陀没有。他得第三季我你个的拉松，三年跟多吃了你俩三妈妈碰不俺自己，东你的因不得多个松，第东比东巴的，山七的因比，三季蓝青比一些。没几，他三嘛个等于多年少个，没几多年热送，年米远当一些上等就把，东把一些节年不真的多，他点么上呢？这上季我你个性都觉得点么上多年热送。那么就是关于这个自心身呢，就是旧派和新派所持的观点不同的。新派认为就是远离五蕴的空性，就是如是而承认的。那么他的这个空性就是空分是一种断空的，因此他们承虚的，就是佛陀没有变质智慧的。而旧派认为佛陀的自心身是法界智慧双运空性的智慧藏的，如是而承虚的。他得会那。这三妈妈家子那，碰不俺直接东啊，你的因不得等人多个送，东你真多个送，第东你真多的第东瓦的东把上七八岁个那热送，东把东天子，这个努力他们是热死。第你讲那三季两千比一些，东把东天子，因那种的第东把这个那的上七这个那东把东天子，因这个第两千比一些。面子都个说，但前边一些是有那种都看起来呢，这东把东家马里送要努力，东把东家买那种结果那里，天地可能东把东家是在台湾都难都个说，但是你嘛这些呢，原的一些总统就把送。但东把东家买把是这个呢，原的一些你是总统就把东把。一些今年不讲究呢，他多那热送，东把山七八是蛮多那热送，他得到了三季我你的个性都觉得怎么讲呢？他我真的热是啥？你三马的年嘛，你个三季我你个性怎么讲呢？我真的热是。那么就是这个自心身呢，新派认为远离五蕴的空性，就认定为就是说是自心身的，而他的这个空分呢，就是空分是一种断空。如果断空的话，自然就没有这个佛陀就没有变质的。如果这个佛陀需要变质智慧的话，那么自然这个断空是无法居住这个变质智慧的。因此，他这个新派就是新派，就是黄教认为这个就是自心身是一种断空的，就是断空的。而旧派认为这个佛陀的自心身并非是一种断空，而是法界和智慧双运的空性智慧藏的，如是而认定的。得你看到那东天山七八子的那当然了，东原来一些你是上头就把那我你个自己等于都，但得3年个那他第东个就是做起他在记得那我听出了那的东的原来一些你是没把这个那东3万你是。做起来些呢，他都前边咱子嘛都这个时候呢，这也提三妈妈个东啊上七八几个名字，他识到那等年多那人多那么多，他对东一查到中东的是因面子。那么此处的这个新派的这个断空，那么主要是它着重于是断空，并非是说就是断空吧，什么也没有，而着重于这个空分，而这个。
九派呢，主要就是法界和智慧双运的空性智慧障碍如是，就是说主要就是这样而做区分的。哦呀，对，这我你个性的就对，他去个那说的，个的啦，我你个性的去个性的就是这个龙个性的，这个性的对不对？个的呀个，去个那让人稍微一起。这样的说，他去个性的觉得让人稍微一起对了，那去个性的人说。那么这个所谓的身体也就分为自心身或者本心身或法身、报身和化身四类的。那么接着就是说法身就是属于是自心空明的智慧，就称之为法身的。哦呀，该呀西边这里长那出巴拉我说的，但的这个该的是个努力，他的该呀西边该呀心，去个那该呀心的人说。他该呀心是把它亲自的人呢，他出巴这个呢，对该呀心的人的人说。那么梵语就称之为嘎呀，引申出来它的意义就称之为是具，也就是嘎呀就称之为是具者。我也对出巴了，咱出巴心都觉得吃的人呢，么这个鸟呢，对出巴心的，他的咱们的去的你是出别当你真的啦，他出巴心的，得到了出巴的了，咱们的去的你是的呢，出别当你真的啦，多那里说。他得到的呢，咱们就去的，你是出别当你真的啦，去个是的，去个的得到了多那里说。所谓的具者就是说很多种就称为具者，也就是说具足21种无漏的法性无漏法的这个体性，就称之为是具者或者具具。那么也就是具足21种无漏的这个体性，就称之为法身的。哦呀，对。第二你图个那把他们进比一起人比，现在人呢就把人的说呢，他对我你给他去个你给他那把他们进比一起人比呢，都个人就觉得现在人呢那对但是个呢去个他我你个性就觉得现在人呢就那意思。那么本心身和法身这两者都是义，就是一切种子的智慧，因此从佛陀的自身侧面来安立的。也就是说，法心身、自心身和法身这两者都是一切种子的智慧。它为什么称之为身？也是因为佛陀自身的侧面而来所安立的。哦呀，对，他这个呢，人呢就把这是，对。龙这个你，得下人呢，人呢，得下的啦，大马这个你要个是龙个到那这个你现在那个你讲个呢，我呢个到这个你上几人呢，得到就把这son，个啦的你讲那里son，他龙个到这个你呢，得下人呢，得到就把这呢，对了呢。那么报身和化身是所化突众的角度来安立的，而这个自心身和法身是佛陀自身来安立的，而这个报身和化身是对所化突众的角度就是来安立的。那么这个所化呢，有清净和不清净两种。我这对，大把那么就我啦，让人就突击到莫能就都当，都是啥就上去生活那么就说那么就都就龙个你把俺等的，你把我们都不可比成功，东把你把人家搞清楚，这里啦我们从个可能俺的南卡。gar chep churke ka chok darsha tagba nam ndelu shirde long ke chep chu ngi pa tagba chimbu chu dats joba dam tarwa khur ngi ba sa chu chang chup san khwa ting ngi ba tagba jin kullo te ngo tagba man la jin ji tagba yin la ma tag bi darsha la long su zo bi monum ji stop ta darsha karbo number piri sonum ji top ji san ji chok churu kar na
딜라연 축구 줄이거든, 지와 줄이거든, 조아 줄이거든, 조 줄이, 나스 줄이거든, 실내 돈본 축구 줄이 리리리. 다트 더샤 딱바완 라 kadpo number piri sonum jitoji sanji 축구 줄이거든 됐다 다 난 리스크. 说话有亲近和不亲近两种，在亲近者的面前呢，依靠佛陀的自信大悲、愿力以及所化十地菩萨的福德力而显现居无决定的报身的。所谓的无决定者，处所决定为明亮刹土，本师决定为即是无方佛、无不佛。每一步都有小步的无不眷属的，虚空遍及之处，法身周边的，法身遍及之处为了跳化情经所化有情报身周边的。法决定是为远离演说的大乘法，眷属决定就是十地菩萨，时间决定就是恒常相续，也就是说不是本体常有，而是说相续恒常。不清净的说话众生面前，依靠受用圆满身的这个法愿力和说话众生善法正上的福德力，显现佛陀殊胜化身的。呀，但龙哥他这个南巴尼个去个他的我你个他去个南巴尼的他上几人呢？对他们那的个兰州那里送人上龙哥他呢，去个你个的德下人呢，对他德下。takpa tang ma takpa nambak ni ji ngola nana te otsuko nana tarta lonshka ta trishka ni ka den jogna reson ta chindu rezi nana lonshka ta trishka siwa ta tombo lonshka ta odarsha takpa nam ji ngol te odarsha kyan rezi na sab shonshib sanwa nam ji sonum ji stopji te lonk ngi ba nga dant ta skut tirta sonum ji stopji te lonk ngi ba nga dant skut non ris。那么就是说，自性身和法身是佛陀自身而安立的，而报身和法身呢，就是以说话突众，就是亲近和不亲近的角度来安立的。那么首先就是报身，报身在亲近者之前，就是说以这个十地菩萨，也就是亲近者，就是十地菩萨的这个福德力之前而显现，就是显现的就是无决定的这个报身的。呀，对，龙你把那等的。dan agni ngiba ngardan sen agni ngiba yina ogum tubu ko bi senkam tomba ngiba ringa kanjin tso tingchul chu ngiba chu taba chimbu dratsi jobadam tarwa kur ngiba sa chu chang chu sawa ti ngiba taba jenjen kollo tirtala lana te sa chu no lonsk ngiba ngardan sing du de teresi。那么是这个无决定的报身呢，就是处所决定为明亮刹土，本师决定为就是说无不佛。那么法决定为是你远离演说的大乘法，眷属决定为十地菩萨，时间决定为即恒常相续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具无决定的这个报身显现。我的啥主张是生活跟我来年的日子，龙个的龙个你把俺等的了那日子，但马头把的下个弄我啦对龙是做比molam ji stop ta der sha ka carbon number peri sonum ji stop ji ta sergi chok tru que ta tru que de nan resi。那么此五决定呢，就是在十地菩萨之前显现的。接着就不清净的说话途众面前呢，就是依靠受用圆满的身的发愿力和说话途众善法真上的这个佛德力呢，会显现佛陀的殊胜化身的。我也对，他只个的啦，吃个只个是，鸡巴只个是，肉只个是，哪是只个的
这样个是。而化身呢，有包括殊胜化身和投生化身和工巧化身和种种化身，分为4类。也对。当本出个这个的错了全部出进的，原来认真查证那就把马头出个这个的门家他们马里在那里说。那么其中就是佛陀的殊胜化身呢，也就只有属于大质量道或者是加行道世尊觉者分者才能得以见到这个拜见这个殊胜化身的。也对。然后六七啦三件几天都准备些，然后到周末到下午时间就完要不得些了。刚打烊三件出个这个事情都觉得，咱把这个你做吧做不动吧，对啦呢，但出个这个事情都觉得得是。还有一种观点认为，就是佛陀现于世间之际，青蛙、乌鸦等也得以超见的。不管怎么样，就是圆满实现12相的佛陀，这就是属于是殊胜化身了。也对，说的，多人咱把这你做不得动呢，出动吧，对你到那出个这个是那说。结果这个呢，日出个呢，他把这个拉马给给你那结果这个是那是。那么投生化身呢，是指在六道之处的这个6任人或者上师善知识，就称之为是投生化身。对，都年底里娘的妈是的更高，我那个妈都更高，我就他们这帮那个那给去的啦，除了说比东西的是说把人的拉马给去你他们他们多那semchin je ton se ba yotsit tam che de la na te stiva tri ke zeneris。依照《涅盘经》中所说的，阿兰摩哀伤，阿兰摩哭泣，末世500世，我现善知识，饶与如灯众。那么佛陀的投生化身就是上师和善知识和大德们，总之是说度化一切众生的，那么就称之为是投生化身了。对，他说这个事都觉得这个呢。lúc xí là rồi giờ cái mà bố họ lá số bờ chul ban nam yin lá số lúc xí là nó sab zo ta do zo ta khen zo lá số lúc xí lúc ba ta receipt ban bờ to ba lá số ba te caro number phir vi son son te chir ba nam te re son。那么工巧化身呢，一种观点认为就是智者、化纤维、伽马不朽等工巧王。而另一种观点认为，就是指土匠、石匠、铜匠等等，凡之从事铸像、画像、雕像等增上善法的人工巧匠，都称之为是工巧化身的。也对，他拿出这个事情都觉得呢，这当人当人巴当俺得当他那参与东西的是思虑热下当。真有东西的是注意热下的，主要了盘的的于几节吧，他们知道了那是注意个些那人的事。接着是种种化身，种种化身呢，就是说船舶、航船、桥梁、台阶，甚至在炎热逼迫之时的凉风，严寒逼迫之时的乱流，凡是成为给众生带来离路之因的事物，都属于是佛陀的种种化身。他的三级个语言的是。那么此就称之为是佛陀身之区别。对，这样子跟不个这样三级我像东塔什般的三级我的是，三级个的啦，我你个当去个当呢，龙个当，这个什，的啦呢的这个的啦。这个的大声个出个这个当时，我听出了呢，计划这个当你做这个当什么拿出这个当是等于的个两个人是没有个是。那么以上所宣的就是佛法的这个本体，本体就是断正究竟，就是佛陀的这个本体。接着就是说佛法的分类就分为就是说属于这身体，那么这个身体就分为这个自性身、法身、报身、化身，尤其这个化身就分为殊胜化身、
头生、花生、宫壳花生、种种花生、种种生的分类有如是之分的。么呀的，这个会地里记得的，sem la ngin里记得呢，都有这个加深多少个一上级性的这个对上级各的亲人的还过的日子。那么此等希望大众回去以后多翻阅，翻阅以后明了以后，我们所皈依的这个佛陀的身是怎么样，大众都会明了了。哦呀，他对人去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Sunam de tamchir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ubin chole doa julvare go Oh